Olympic 的运动会场，它叫做毛主席奥林匹克会场。也许对我们来讲，它只是一个运动场，阿不是咩啊？其实你甲想看嘛，4档甲一个奥林匹克哦。那4档一个奥林匹克呢？你甲看，那40档嘛甲起10个奥林匹克的运动会场，对吧？哦，啊那80档甲起20个，20个其实20个景点是足紧就看了啊。对一个国家来讲，伊若有法度争取到伊办奥林匹克运动的这个门票的话哦，这个国家呢，真适当会为了这个奥林匹克来建设。这4年呢，他为了这个奥林匹克来做建设之外呢，他4年之后开张了，还能够因为这个 Olympic 来去做营收盈利了。哇，你觉得呢？那他就很了不起了哦。虽然现在很多的人都在讲一句话，那一句话就是呢，奥林匹克没有什么用。为什么？因为当你办了它之后，你所砸下去的人力、物力、财力，远远都回收不了哦。现在是这样子说了啊，而且呢不够环保。你想想，在以前怎么可能这么说呢？这个是位于西班牙加泰隆尼亚自治区巴塞隆纳的奥林匹克其中一个大型体育场馆，在1927年、1992年的开幕。来，西班牙巴塞隆纳，它建于1927年，在1992年的夏季奥林匹克运动会作为举行开幕闭幕的仪式。你会说，哇，盖了那么久，不是盖了那么久啊，是27年就盖起来了啊，92年才来举办。如果你常常到了欧洲、美国等地，你会发现有一件事情呢。这些东西有时候你一看，你就会觉得呢，哦，这哈，咱什么时阵该对掉啊？哦，咱什么时阵该对掉？什么艺术，在国外你可以看得到，他们好久以前就在盖这种大型的集会场所、交通建设的地铁啊等等呢。你会发现，原来老外他们在建筑建设上面呢，根本不是这几年来的事，是过来把当的代志啊。哦，这就是不得了的代志啊！1927年、1992年举办啊，27年盖了啊，92年来举办的夏季奥林匹克啊。那当时呢，1929年巴塞隆纳世界博览会的会场也在这边啊。那并准备了1936年7月19到7月26作为人民奥林匹克运动会场的主场馆啊。当时呢，由美国等22个国家来参与，用于抵制当时的纳粹德国举办了1936年的夏季奥林匹克。但是由于呢，当时的西班牙内战爆发而告吹，这个场馆在1957年的举办的西班牙国王杯的决赛，由巴塞隆纳足球俱乐部跟西班牙人足球俱乐部2支劲旅历史性的对赛。讲到西班牙，咱就会想到一切。不管是西班牙的斗牛啦，西班牙的美食啦，西班牙一个充满魔力的地方，我个人是这么觉得哦。西班牙有非常强烈的文化，毕竟在当时的西班牙，在100年前的西班牙曾经是世界大国，也因为100年前西班牙的海权强势，它把整个西班牙的文化带到了南美洲去。所以现在我们在南美洲可以看得到很多讲西班牙语的，在西班牙的历史呢非常非常的丰富哦。当然，单单那个巴塞隆纳没有办法诉说完西班牙的整个概况。西班牙从巴塞隆纳一路往南走到马德里，一直在往直布罗陀，再到葡萄牙，这整块区域呢充满了神秘色彩，充满了浪漫幻想。这也就是西班牙迷人的地方。西班牙的冬季气候每年的大概10月到3月份的气候是最棒的哦，没太热哦，没太热。
现在我们来到了蒙珠伊克山丘。常常有人问了我一个问题啊，这个问题是为什么？小王，想到恁的这部也是你自己翕的有当下呢拍起来呢，好像这个所在我明明都来过，但是经过你电视一播放呢，怎么我会感觉呢？我好像没有来过。其实不然呢，是因为呢每一个人摄影的角度完全不同，取景的角度完全不同。这就像当你来到一个城镇的时候，有时候你会细细的欣赏它屋顶的建筑，有时候呢，你会去欣赏呢它整个周遭沿路上面的景色。这些就是每一个人观看的景点，摄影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也因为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所以它拍摄下来的重点呢也就不一样。当然就会显现出我好像没有来过的感觉。你了解不？这个是每一个人取景的角度不同，看起来也许取景像有的人拍照他就很会拍，哇，拍出来非常漂亮，有的没有。
这个所在是一个可以远眺巴塞隆纳市区非常棒的一个重要的景点哦。这个所在啊，那从这上面呢可以远眺巴塞隆纳后面呢也就是加泰隆尼亚的艺术博物馆。其实我们来到了西班牙巴塞隆纳，常常会听到加泰隆尼亚区域哈。其实如果认真来讲，这也就是现在的西班牙在搞独立啊。因为西班牙的经济呢，大部分呢，超过50% 以上由西班牙的巴塞隆纳这个城市来供应的。这个所在经济呢，就宛如今嘛咱台湾的台北市一些港艺术哦。虽然呢，你讲首都啊，不是首都哈，不，它不是首都，但是它所带来的经济力量呢，产能呢，几乎带动了西班牙50% 以上的经济能力。所以加泰隆尼亚地区的居民认为呢，他们好久以前就是一个独立的民族，只是被西班牙统治了。而今天呢，由他们加泰隆尼亚区域的民主呢，创建了那么大量的经济效益给西班牙。我们为什么要属于西班牙？他们一直极力的想要独立开来。所以当你在西班牙地区的时候，你可以看得到加泰隆尼亚区域的区旗，他们自己创立的旗帜。加泰隆尼亚美术馆是1929年巴塞隆纳的万国博览会是由国家王宫所改建而来的美术馆。西班牙也有很多的地方叫做西班牙广场，全世界各地有更多的地方叫做西班牙广场。基本上只要你被它殖民过啊，都会有一个叫做西班牙的广场。西班牙巴塞隆纳一个真重要的广场，但1929年的世界博览会修建开来它现在就位于我们刚刚上去的加泰隆尼亚博物馆。那个加泰隆尼亚博物馆就在蒙朱伊克山丘，从蒙朱伊克山丘一条路直接走到下面来，就可以看得到西班牙广场，也是巴塞隆纳最大的广场之一。几条干道的交汇之处是加泰隆尼亚议会大道、平行大道、塔拉戈纳街塔拉戈纳街就非常有名了主要的逛街大道那在这里呢，还可以看得到前面这个叫做百货公司啦但是这个百货公司呢，其实是以前的斗牛场来新建起来的现在当然也没做斗牛场的场地使用。现在他们间内底呢是啥百货公司啦广场的中心点就是中间，现在就看到这个喷泉这个喷泉有无这是它的喷泉。从这个喷泉旁边呢，可以看得到所谓国家艺术馆就我刚刚讲的什么平行大道几条加泰隆尼亚大道那这中间呢所建的地方呢叫做威尼斯塔中间这一个哇，这个历史呢以前是绞刑场就是什么把人家吊死的现在呢已经拆除了变成了现在的这个样子，绞刑架都移走了啦。还记得吗？这边西班牙广场。Eres turista tú. 那这个就是那个展馆博览会。对啊，那个凯旋门它也叫做威尼斯塔，好，也叫做威尼斯塔我看了一下。
西班牙村明明就来到西班牙，怎么还要再来西班牙村呢？其实，但巴塞隆纳的西班牙村这个特色就是呢，它以全西班牙的建筑特色为本展现了西班牙区域建筑风格的西班牙村是1929年巴塞隆纳万国博览会的时候筹建起来，为了让全世界来到这个地方的人能够在这一个小小的地方呢，就可以看到整个西班牙的全景。所以当时呢，在他们这个所在呢，建设了一个西班牙的村落，把所有西班牙有特色的这个建筑呢，拢放来遮这感嘛是小港但因为西班牙好久以前曾经被摩尔人也就是当时从北非上来的伊斯兰教的人来去做什么来去统治了他们那当时因为呢这些人呢统治了西班牙，所以西班牙也是欧洲唯一一个带有非常浓厚的回教族色彩的一个国家。当然后来在种族清洗当中，在宗教革命当中呢，他们呢无疑呢不把这一个伊斯兰呢的风格呢把它剔除掉，但相对之下，当时伊斯兰教在整个西班牙却留下了非常重要的建筑特色。所以现在我们来到了西班牙村，但是呢，我们来到的是西班牙南部建筑风格的小镇白色风车村白色小镇现在看到的是整个西班牙浓缩的景色，浓缩的西班牙乐园里面，除了建筑之外，各有各地各式各样特色的工艺品呢，经营着各式各样的风味的餐厅呢，可以买，可以看，可以品尝美味小吃。这就是西班牙风格的西班牙村那你若无法度一道把西班牙看好了你会使来到巴塞隆纳这个城市就好把这个西班牙的村落村庄把它整个看完这里呢就会让你呢心满意足真的，整个西班牙从北到南西班牙的建筑风格迥然不同，民族特色、民族风情也不同。我一直很强调西班牙本土西班牙这个国家，它其实是一个带有非常强烈特色的一个国家，有别于所有欧洲式的建筑，欧洲的北欧啦、英国啦、法国啦，完全是无相同款的感觉这就是上盖厉害所在这个真的要归咎于历史曾经被这个摩尔人就是回教族呢统治非常久的时间，在欧洲所有欧洲国家被统治最久的时间，也就是西班牙所以使得西班牙呢就带有一种皆有你想象不出来、你讲不出来的独特风味西班牙村的道路呢，两旁边也都是浓密树木的这一个小径宽广的道路上呢，他们进来的呢逛起来呢特别有意思。在西班牙逛西班牙村这种感觉就很特别了一般我们逛西班牙村呢，都是他们其他的国家可能甚至呢被殖民过去西班牙殖民过所以他们的所在呢就会留下了西班牙村。但没想到吧，自己在巴塞隆纳的西班牙的巴塞隆纳还可以逛得到西班牙村这就是最不一样的地方。我们再前往另外一个叫做蒙塞拉特的地方最有名的是什么呢？最有名的也就是蒙塞拉特的修道院。我们把这里称为蒙塞拉特的圣山巴塞隆纳的圣山这个地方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宗教色彩的地方就有如在亚洲的妈祖小港但这个所在你会使亲目睭看到后面的圣母但进来的你会使有不一样的圣山体验其实巴塞隆纳跟起里从在西班牙跟安道尔的交界之处有一个在世界上非常有名的叫做什么朝圣之路，就在这个地方来前往圣山旅游咯，这个很特别的感觉
前往圣山啊。那这个造型奇特的圣山呢，从外观看起来呢，你就会觉得呢震撼莫名哦。它就盖在很特别的山上啊。但是我刚刚有讲过，奇怪，我们莫妮卡她在拍摄的时候呢，她特别喜欢拍细部哈，而不是拍这个浪的景哦。其实呢，蒙特塞拉特山呢是一个非常奇妙的山哦。这个山呢，从外观看起来呢，也带有非常特别的感觉哦。而蒙塞拉特，我们先不要讲这个朝圣的山哦，光是不要讲宗教，光是这后面这一只山的那个它的地形地貌呢，就很特别哦。有像这个在希腊的这个天空之城一样哦。那这里面当然最有名的就是蒙塞拉特的修道院啦哈。蒙塞拉特是由2个字组成的，西班牙语mountain 跟拉特锯齿锯齿山的意思啊。所以呢，由形状就可以得名的蒙塞拉特在新石器时代就有人潮人烟了哦。在9世纪的时候，山上就已经出现了4座的修道院。今日的圣母修道院就是其中之一座。当时是一个非常小的罗马式的建筑，一直到11世纪的时阵呢，圣母的神迹呢，但正在修道士的传播宣扬底下，才逐渐的声名大噪，吸引了非常多的信徒来这边朝圣，来这边观光。也就是背负了这样子的盛名，在9世纪的时阵呢，拿破仑军队入侵，烧毁了所有的建筑，变卖了东西，到我们这个修道院来的收无为珍奇异宝。还好当时的修士将修道院里面最珍贵的黑面圣母呢，就藏在了山里面。今时今日的圣母才幸免于难。后来经过几世纪漫长的翻修改建料呢，圣母修道院才又恢复了今时今日的神圣光环，也是加泰隆尼亚地区最具威望的一座修道院哦。那来到这个地方呢，不同于城市当中呆板的水泥建筑，这里看到的呢，是修根的咖啡色的农地，橘层层的嘎曼，这就是修道院哦。相传在西元880年呢，吴吉刚上山的一群牧童呢，看见了一道神光降临在山上，传着天籁哦。所以来到蒙塞拉特的时阵，你一路上都可以听到天籁的声音哦，放几挂宗教音乐哦。惊奇之余呢，这个小男童回去呢，跟老母讲哦，他大人呢就上了山，看到了如此的奇景呢，这个神迹马上就被传了出去。主教呢因此上山探个究竟了，于是呢看到山洞里面呢有一尊木质的圣母像。东西这个主教呢想把圣母像呢抬下山的时候呢，有一群人呢在供奉，在那个他当时想把它抬回去供奉的时候呢，一群人刚把圣母像抬下来的时候呢，的花岗山尾圣母像呢突然变得呢重的抬不起来了。这个主教直觉呢圣母像呢是想留在山上，于是呢下了命令，在这个小教堂上面呢供奉着圣母哦。他怎么不会想到说这个圣母太重了搬不动？没有啊，想象力也许吧，就造就了这一个奇妙的圣山哦。那当时在西元1025年的时候呢，就在当时的修道院奥利普尔的主持之下呢，蒙塞拉特修道院呢正式成立了哦。12世纪重新按照山洞里的圣母像雕一尊圣母像，供奉在蒙塞拉特修道院哦。蒙泰拉斯也可以，蒙塞拉特修道院自中世纪以来就变成了所有人们的朝圣之地。而修道院它位于海拔700多公尺高，在西元14世纪的时候呢，成为了一个独立的修道院哦。那15到19世纪呢，是它最辉煌的时期。整个修道院呢，从1811年呢惨遭了拿破仑大军的破坏料呢，一直到1844年呢，才正式的重新的再建立起来。目前修道院里面呢，有80几个修道士啊。那修道院信仰的中心呢，就来自于当时的那一个传说故事木雕的圣母玛利亚圣母雕像。
哇哦，黑色圣母教堂，在整个修道院的信仰中心呢，就来自于黑色的圣母雕像。但这里圣母雕像呢，这一尊呢膝上坐着孩童的耶稣的圣母雕像，就是出自于12世纪末的一位木匠之手。雕像呢就散发着慈祥和蔼的气息，让人看到就有一种平静的感觉。特别的是，孩童、圣母、耶稣的脸部、手部，因为釉药产生的化学变化，长期熏黑啊。很多人说，为什么他的圣母是黑色的脸？是生气吗？还是像中国的包公一样哦？其实不是啊，他因为当时呢一道光的传说打在了山上，而在山上呢发现了一个木质的圣母雕像。后来呢，他们在12世纪就有木匠雕刻了一个真正的圣母雕像放在这里面。但是因为呢，圣母与孩童的脸部、手部呢，因为一种釉的药物呢涂彩的关系呢，产生了化学变化，长期的烟熏的效果呢，呈现了黑色的样貌，所以呢，又有黑面圣母之称。最特别的地方啊，来瞻仰黑色圣母的民众都相信，只要望着黑色圣母的面容，并抚摸她右手上拿着的球，就能够得到祝福跟平安。所以往往呢，都要排上半个小时以上的队伍，才能够一睹她的风采啊！看个每一个虔诚的信徒望着黑面圣母，并抚摸她手中的球，许下心中的心愿，仿佛真的能感受到一股无形的暖意就在心头，期望着每个愿望都能够实现。你知道吗？圣母院对我来讲，比基督教的教堂还要能够让我觉得心里面的暖意在心头。不知道是不是圣母院带有另外一种母亲的气质，所以使得呢，每当我到了圣母大教堂的时候，心里面呢总是有一股暖流在。这就是圣母修道院的特色。走进了修道院里面呢，你就可以慢慢的找到了这种感觉。起源于12世纪，在这个修道院当中还有附设的宗教音乐学院，起源在12世纪。这个学校只接受男童，并且遵循了古老的教育。这些男童除了声乐之外，还要接受人文、社会、科学的教育，并且每个人都要专精一样乐器。这个也就是这个修道院另外一个主轴。在主厅里面，你找到一个位置坐下来，就可以感受得到它里面合唱团的表演哦。每一天有一场表演哦，那晚上也一场。每一次在表演的时候呢，总是会看到满满的人。每一次在表演的时候，几乎都可以看到非常多的这个情况哦。在这里面，让我们感受一下蒙塞拉特修道院的感觉吧。